人挡，到处都充满羡慕的目光。可当你在外面受了伤，是谁为你点亮关怀的灯光，为你疗伤？你说你成熟大方，天下无双，轻易放心上，和朋友便不四面八方。可当你经受挫折失望，是谁让你找回信心和力量？雨水成不了海洋，一人力量大。只要家人在身旁，相信再大的困难也变成过往。无论大事小事，大家一起扛，它一定让你远离感伤。无论伤心开心，大家一起唱。可只有这样，就会有天堂。无论幸福祝福，大家一起想。它一定让你充满希望，无论艰难困难，大家一起担，勇敢去闯，家是快乐的负担。爸，爸，我是开金呐，你认得我吗，爸？大哥，阿爸好像都不认得我们了。让我来。阿公，我是嘉喜啊，我是你的大孙女儿嘉喜。你看阿爸眼睛真的大大的，可是都没神了，怎么还会认得我们呢？哎，对了，大哥，阿爸的银行存折、银行保险箱的钥匙收在哪里？你知道吗？这个时候你还问这个干嘛呢？当然要问啦，难道等到昏迷不醒都是在问啊？哪来得及啊？这个我真的不清楚。你是长子嘞，你不清楚谁清楚啊？你知道我什么都不理的，我真的不清楚啊。你不清楚，那大嫂知道吗？你们看，阿爸现在这个样子，怎么能问出东西来呢？都跟你们说过了嘛，在阿爸健康清醒的时候，该问的就应该问，该办的就应该办的嘛。姑姑，不要谈这个了。这件事情很重要的，你知道吗？你记不记得以前住在我们家对面那个阿春伯啊？他突然间恐卡巧的时候，他的家人把他的衣服啊、皮带全部放在那棺材里面拿去烧了。后来才发现，原来他的银行存折、地契啊，很多重要的东西都藏在那个皮带里，结果什么都没有了咯。凯英，爸，不如我们先回去，让阿公休息，好不好？好啊。哎，你们看，阿公，爸，阿爸一定是听到我们刚才说的话了。他好像在找人啊。哎，老爸你来。爸，你有话要跟我说啊？我是开金啊。大哥，他好像不是找你，让我来。阿爸，我是开银啊，你是不是有话要跟我们说啊？你放心吧，你跟我说吧，我一定会照你的意思去办的。我看是找我。阿公，我是嘉喜啊，你是不是有话跟我说啊？阿公。阿公可能要见雅喜啊。怎么可能呢？阿公啊，只是在他80岁大寿那天见过雅喜一次，他怎么会认得他呢？是啊，当天他还认错了我。哎，说不定又把你认成是阿嬷。不是啊，看样子阿公真的好像要见雅喜，上去看看。走，试试看。阿公，哎，阿公真的要见雅喜啊！他一定是 blur 了。大姐啊，你快听听看，阿公要说什么。爸爸，阿公跟你说的是什么？你快回答他。他好像在等你的答案呢。
好吧，阿公，我答应你。我并不。爸，爸，你醒醒啊，爸！你叫我啊，你醒醒啊，爸！你不可以就这样走了，阿爸，你很多东西还没有交代好，你不可以说走就走，阿爸，阿爸。不要太紧张好不好？阿公只睡了。哦，哎呀，吓死我了！阿公认得你？我也觉得很惊奇。上次在他生日会，我只见过他一次，之后就没有见面了。他竟然还认得我。阿公会不会把你当成阿嬷，就像上次阿公生日会那样？对呀，哎，我看阿公哦是懵懂了啦，上次他都叫你翠翠了咯。哎，不像，这一次他都没有提到阿嬷的名字啊。我知道了，阿公是把雅喜啊当成妈的你，他脑筋糊涂了。可是阿公刚才叫了我的名字。阿公叫你雅喜，哎，阿公会不会是叫嘉喜？你听错了。不可能，我确定的。阿公说你是嘉琪的某，也就是罗家的新妇。阿公又怎么会知道你们要结婚？我跟阿公提过，阿公一听说佳琪要结婚啊，开心的笑不露口，还说一定要喝佳琪的新不得。no 完了，这也难怪。以前啊，阿公最疼就是佳琪了。阿公还说小心嘛，他叫我看着快乐鱼，要把快乐鱼传下去，一代又一代，不可以断。阿公叫你看着快乐鱼，把快乐鱼传下去。不可能。我也觉得不可思议的，可能阿公真的是认错人吧。阿公没有认错人。20多年前，阿公把快乐鱼交给我的时候也是这么说：你是开基年部，也就是罗家的新妇，一定要把快乐鱼一代传一代，不能断。哇，一模一样的话 ，unbelievable 嘛的。所以我说咯，阿公呢是把时空搞错了，把雅喜啊当成当年的你。阿公既然叫了雅喜的名字，不可能搞错。是啊，我开赢嘉喜，走上前去，他都不愿意和我们说话。可是当雅喜一走上前去的时候，他就拉住雅喜讲话了。哎，他们讲哦，人要走的时候头脑特别灵嘞。哦，难怪阿公哦不把快乐鱼传给你。好心你呢，可以说这吉利话吗？阿公现在好好躺在医院里，说什么走去的。我还是觉得很不可思议。即使啊，阿公真的想要交代后事，他也不可能把快乐鱼交给外人呐。你讲什么话，大姐？雅喜跟佳琪结婚就不是外人了吗？更何况现在阿公又叫雅喜什么新妇了，又说他是佳琪耳朵了，这证明阿公在说这些话的时候，头脑都是十分清醒的。即使这样啊，把快乐鱼交给雅喜也是不合逻辑的啊。妈的，现在把快乐鱼打理得好好的，干嘛把它交给雅喜呢？哎，也许阿公说的不是现在，而是以后呢？以后那不是很离奇吗？阿公又没有未卜先知的能力。咦，有可能呢。人要走的时候哦，什么古怪的事情都会发生的。你又乱说话！哎呀，什么？我讲走嘛，又不是讲他尿。你给我走一遍啊！不要乱说话。哎，我是长孙呢，如果阿公咚锵哦，我要站前面的嘞。看去，哎呀 OK 了，我不要讲了啦。有时候你们看阿公啊，迷迷糊糊，其实他的心里也精得很。要不然当年啊，他死都不肯把这个快乐鱼交给那个。爸妈在说我吗？当年我对炸鱼也是一窍不通，阿公还是很耐着性子把我教会了，还对我说，只有我能把快乐鱼做下去。也许阿公已经预料到啊，快乐鱼后继无人吧。都是你啊，大哥 ，You are so useless， 干嘛的？学了这么多年，什么都学不会。喂，法德哦学的比我久嘞，从阿公的年代学到马德的年代，还不是学不会？那你又扯上我干什么呢？就是咯，关我什么事？我对杂艺又没有兴趣。对呀，雅喜的兴趣啊，也不可能在这里呀。他有那么好的事业，怎么可能待在这间小店浪费青春呢？所以啊，阿公说了，不是等于没说吗？哎呀，好啦，现在不是皇帝传皇位，你们干嘛这么认真呢？况且阿公现在病成这个样子，可能他真的连他自己说什么都不知道。哎呀，好了，不要谈这个啦。哎，我忽然间有一个想法，
我们在谈我们罗家的事，你不要开口。嘉喜，雪子，你想说什么说吧。哦，我总觉得阿公想了结一个心愿。什么心愿？他想当太公，换句话说，他是希望他在100年之前，其中一个孙子会结婚，而现在呢，嘉琪就是最能够完成他的心愿的，所以他才会叫雅喜赶快加入罗家做新妇。哎，对耶，我怎么没想到这一点呢？哎，雅喜啊，可那阿公真的就是这个意思啊，说你应该快点跟嘉琪结婚，了了阿公这个心愿。说不定冲洗阿公的病就好了，那他说什么都可以交代我们的嘛。对呀，那你赶快打电话给嘉琪，叫他越快结婚越好。你们可以等，阿公不可以等。有道理，那我赶快打电话喽。哎 ，hello， 等一下，你们怎么可以催人家结婚呢？你们说了算了，也要听听雅喜的意见嘛。好，雅喜，有什么问题呢？反正我们准备要结婚的嘛，而且我的婚纱店能够全面的配合，所以呢，早婚迟婚还是一样的。大姐 please 啦，替人家想想好不好？结婚是人生大事啊，一生只能够结1次婚，怎么能够这么草率？匆匆忙忙就结婚，又不能够摆喜酒，又不能够请客。如果换成是你，你不会觉得委屈吗？嘿，为什么不能摆喜酒？现在又不是农历7月啊。姑姑，现在沙那么流行，又有禽流感，谁敢来喝喜酒啊？你说的也是有道理啊。昨天新闻说有人临时取消预定好的酒席啊。那就不要摆喜酒喽，反正阿公重要嘛，不摆喜酒又不会死哦。好了，你们不要争来争去，我们先听雅喜的意见。哎，雅喜，你不用怕我们不高兴，你心里有什么话直接说出来 ，just say it。是啊，结婚毕竟是人生大事，你想说什么就说出来吧。其实我跟嘉琪没有计划这么快结婚。我跟嘉琪没有计划这么快结婚。哦。但是我想，如果能让阿公安心的话，早一点结婚也没什么不好的。哎，我看得出大家都很敬重阿公，我相信嘉琪也一定想了结阿公的心愿。哎，这样到底是答应还是不答应 ？You are really stupid 哦，大哥，需要人家雅喜讲那么清楚吗？哎，他都没有讲，可能还是不肯。哎呀，你很 blur 的嘞，难道人家跟你讲到清清楚楚啊？哎，当然要讲清楚啦，买马哦，你不讲清楚，万一跑出来怎么办？你呀，真的是无药可救，连结婚的事儿都可以扯到买马去。好，雅琪，那你就跟我们家里这个智商最低的人讲。我肯。那这样讲才是 grandee 吗？哎，好了，那你的婚纱是我 sponsor 的，你的妆我也包下来了。哎 ，please 啦，大姐，人家的 taste 跟你的 taste 一样吗？你放心好了，他要什么 taste 我就给他什么 taste。做我们这行啊，是有求必应，包君满意。谢谢大姐，不过我怕会给你添麻烦。怎么会呢？都是自己人了，不要客气嘛。对了，雅喜啊，到时候我还可以帮你拍照。好心你了，那么老牙拍照整天给人家 complain， 你好意思啊？哎，雅喜啊，我们店里面来一个新的摄影师，拍照很阴的，我就要跟你拍，包你满意。雅喜啊 ，wish you good luck， 祝你好运哦。哎，迪亚，我有一个建议，不如我们在快乐鱼搞一个小聚会，大家聚一聚，也算是个纪念，怎么样？哎，马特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不错。哎，那干脆连日子都选了吧。这个星期天是农历18日，哎，好日子，就这一天结婚吧。哇，18号一定发。对呀，姑姑啊，才5天而已，太快了吧？呀，不快怎么行啊？都说了，我们能等，阿公不能等啊。我还担心啊，阿公不知道能不能挨过这5天呐。雅喜，挤是挤了点，可是姑姑说的对，不能再等了。你觉得怎么样？要不要先去问问你妈妈的意见？我妈咪不会干涉的。就不知道佳琪她会不会？佳琪哪敢说什么？她能娶到你已经偷笑了。你叫她明天结婚，她都可以了。对了，哎呀，这个说明白了。嘉庆早。哎，文杰早。哎，早。小妹早。
听说你就快要结婚了，恭喜你！哎，谢谢，我已经帮你找到一名专科医生了，待会带你去。真是麻烦你了。来，坐，不要客气。啊，我小妹炒的米粉啊，很香的，很有水准的。嗯，很香。我曾经说过啊，如果有一天我不当医生的话呢，我会找个档口呢，专门卖米粉。我妹妹性格是这个样子的。哎，我觉得呢，她很有性格。Good morning, everybody！ 哎，来，嘉哥早。早。哎，王大哥早。大哥早。哎，大哥，人家文杰跟你说早安呢。哦，哎呀，我都跟你讲，不要这样客气嘛。哇，你这样我很不习惯了嘞。早安有说习惯。哎呀，你们读书人才这样斯文嘛，我怎么一样？12号报纸档。哎，这4个字怎么读啊？那4个。哎，驼中走将。妈的，你以为读马的都是大学生啊？用这么深的字，我管你犟不犟，报纸档，我对你有感觉，你叫报纸档，我就有胆盯你，盯你，盯你。王大哥，10赌9输，你即使可以侥幸赢1次，不过你不要忘记，你曾经输过9次，所以你再怎么赌都是输的。哎，对了，文杰啊，说的对极了，你弟弟都要结婚了，你这个做大哥的最好给我醒一醒啊！不要天天再这样混下去了，都40岁的人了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会想哎。妈的，你每次见到我都这么讲，你不显得咩？哎，大哥卫生点，用公筷啊。对啊，现在流行沙士，不要一个盘子的食物夹来夹去的啦。哇，你们1个2个这样怕死。那我跟你们讲啊，人的命是注定的，如果注定中沙，不管你讲注重卫生，你还是会中的吗？像我咯，生下来是笨吗？字也不识2个，你要我怎么样？还不是烂命一条。王大哥，你这句话我就不敢苟同了。有些人既然受的教育不多，可是他们可以凭自己的努力成为很成功的企业家。那就像那个陈六十，他受的教育不高，但是非常有钱。后来他还拿出一大笔钱出来做慈善。传说他曾经说过一句名言：“我出钱做慈善，就好像大便一样容易。”哇塞，做慈善很像大便这么容易。哇，这陈六十很有意思嘞，介绍我认识嘞。来，你真的是无药可救啊！你很想见陈六十是吗？人家现在在天堂啊，你有资格去吗？人家可是一个大慈善家，做了很多好事。你呢？你做过什么了你啊？有钱就可以了吗？那如果我有钱哦，我也可以做很多善事，就很像大便这么容易。哎，不止大便，还落晒嘞。龙大哥，你有这种志气很好。人啊，如果都有一份力，尽一份光，那就好了。你放心，这个人呢，绝对不是他，一定是他，因为他是我们家最优秀的，就像蜡烛一样，点燃他自己，照亮全世界每一人。哎呀，他当然好啦。你看，要娶一个这么漂亮、有本事的老婆，哪里像我？哎呀，宝宝真艰苦。哎，不要笑哦，不过不要紧哦。我宝宝有买嘛没死。不对，当你赌输的时候，你就知道什么是甘苦了。有这样的儿子，我简直会气得短命啊！你说，我要问你啊，姑姑说啊，你对八姑的子女啊有兴趣，是不是啊？哪个八姑的子女？上次给你看照片的那个美丽啊，人家过几天就要回医保了啊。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我就叫八姑安排。哎呀，大妈，你不用再问了啦，反正你就安排就对了。如果他喜欢的话呢，就上；不喜欢的话就拜拜。那我说好啊，是美丽才好啊。如果是干拉赛哦，我一定拍拍屁股就走的啊。人家没有嫌你干拉赛就好了，你还嫌人家？大哥啊，不如这个样子，你速战速决，3天之内结婚，我们一起办喜事，给阿公冲喜，来个双喜临门。可以，除非他是怡保的芳芳哦。你跟雅琪商量好了吗？结了婚了，是不是先住在这里？我说大妈，这个问题呢，你就不需要问了，问了等于白问。现在年轻人结了婚之后都是搬出去自己住的，谁愿意跟那个家公家婆一起住啊？提着灯笼都找不到。那你记错了，这次是雅琪自己要搬过来这里住的，直到我们的新公寓建好之后呢，我们才一起搬回去。
那一定是你逼他的。哦，我需要这么做吗？是啊，雅喜比你们这几个明理多了，一家人住在一起啊，多好！有什么事发生了，还可以互相照应。就怕他住了2天之后就跑掉了。为什么？你也知道，我们这个家住了这么多人，来来回回、进进出出，每天都碰面。如果二哥跟雅喜想做那回事的话，不是有不方便吗？你要死啊你！哇，好啊，这次轮到你给妈的骂了。竟然惹我！二哥，你不会不承认吧？不关你的事，你小弟弟吃你的面包。对呀，人家要做什么由他们做啦，关你什么屁事？我也只是关心他们啦。我以为你跟雅喜结婚之后就搬出去住了，要不然就是入赘到他们家去。啊，这样佳琪不是嫁给女方哦？啊，你不知道现在是娶了个媳妇，没了个儿子吗？大妈，你要看开一点啊！以前的社会是女孩子跟男孩子，现在是男孩子跟女孩子，而且我觉得现在男孩子啊，越来越没有身份跟地位了。哎，其实这个跟身份地位完全没有关系啊。我结了婚后呢，我还是可以孝顺爸爸妈妈和我的岳母，所以这根本就不是问题。而且你知不知道，雅喜搬过来住呢，还是让妈妈鼓励的。她不是只有雅喜一个女儿吗？哇，那她妈妈真伟大啊！哎，我说大妈，你不要像台湾电视剧那个二家婆一样刻薄你那么好媳妇。我会吗？大妈巴结这个媳妇都来不及了，哪会刻薄她？难道我不怕她把这个儿子带走啊？哎，那我就惨了。那你惨什么？你叫我去睡二哥的房间，现在我被踢出来了。那最多不是搬过来挤一挤咯？3个大人挤一间房啊？怎么？不如我搬出去住吧。文姐，你不要害我变成罪人呐。没关系，你留下来，我们3个人挤一间。文姐，别听他的，他是想到什么就说什么。我知道。其实楼下有一间房间，我可以搬下去住吗？那是储藏室啊。那间闹鬼的。鬼，我不怕鬼。当然不怕了，你被上过了吗？少废话了，吃你的东西。文姐太委屈你了，我们还是帮你找住的地方。不必麻烦了，伯母。如果你不觉得我妨碍你们的话，就让我搬到楼下去吧。我只需要一个地方可以睡觉、看看书、写写字就行了。佳倩啊，您炒米粉真好吃啊！我发觉一个现象，我在你家住了3天，这3天你都不跟你家人吃早餐，你不喜欢你家人啊？我只需要很小的空间就行了。这房间闹鬼的。我知道啊。威廉说啊，他在那里啊，看见一个满脸是血的女鬼，哎。我不怕。那个女鬼还要伸出双手来掐他呢。怎么鬼的形象都是这样？长头发、白裙子、斜的手、斜的脸。你不怕？让我告诉你一个故事。以前有位书生夜宿一间古屋，读书读到半夜，忽然狂风大作，一只恶鬼出现在他眼前，露出种种的怪相。书生照读他的书，连正眼也不瞧一眼。恶鬼就奇怪，他问书生：“你不怕我吗？”书生跟他讲了一番话，吓得恶鬼消失到无影无踪，从此再也不敢来骚扰他了。说完了。书生的故事啊，说完了。那个书生到底对恶鬼说什么啊？书生对恶鬼说：“你来的正好，我一无所有，只有臭皮囊一具，吃不饱来，饿不死，一身病痛，2袖清风，3月未洗澡，4肢奇痒无比，5天1粒米没进肚，真的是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不如你做好事，拉我去做替死鬼，你来做我，我做你。”你就是那位穷书生吧？差不多吧，只是我比他糟糕一点，我已经4个月没洗澡了，所以我比他穷酸一点。那我只好祝那只鬼好运喽。佳倩，做什么？你应该多笑，你笑起来很漂亮。神经病。
佳倩，佳倩，佳倩，我买了豆酱油条给你。看呀。佳倩，上次你大哥拿走的那些钱，那这些脏钱你拿走啊？这些钱又不是我的，我只是打工而已吗？为什么跟你解释你都不听？佳倩，不要这样子好不好？我不是说过，如果你不喜欢我做这行，我不做咯。2个月，你给我2个月时间，等我把债还了，我就不干了。我跟你 guarantee，OK？ guarantee 你的 guarantee 有用吗？你有哪次说话是算数的？不会，这是真的不会。我跟你说的很清楚了，你做什么都不关我的事。佳倩，你为什么对我这么绝？你明知道我喜欢你的。喂，你不要乱说话啊！什么乱说话？我是真的喜欢你啊！你要我做什么都可以，我可以去捧咖啡，做咖啡仔啊！哎呀，总之你做什么都不关我的事啦。佳倩，佳倩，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冷淡？以前都不是这样的嘛！哦，难道你有别的男人？是啊，那又怎么样？切，你答得这么爽快，一定是骗我的啦！你干什么？你放手！佳倩，什么事？你在干什么？哎，你是谁啊？佳倩，你认识他？不要管他了，我们进去啊。哎，你还有什么事啊？你到底是谁？为什么这么早在这里？我住这里啊。你住这里？我怎么以前没有看过你？我是。不要管他，你还不走？哦，真的给我猜中，你有别的男人？对啦。你干嘛打人啊？他抢我女朋友，我为什么不可以打他？你这个神经病！最好不要让我再看到你啊！谢谢你啊，我没有事，你不必担心了。我只是进来拿东西啊。刚才那个人是你男朋友啊？不关你的事了。你们吵架了？我都说不关你的事了。他那么吃你的醋，一定很在乎你的。说那么多话做什么？那么讨厌，活该你被打。哥，要不要咖啡？不用了，这里咖啡比外面的贵。没关系啦，老板娘，咖啡1杯。哦，好，谢谢你啊。哥，你看医生啊？那医生说什么？他要我每个星期去打1次针，还要每天服药，接下来还要接受心理治疗。那你要听医生的话嘞。我看我这个病真的不简单。哥，你要对自己有信心。以前发作过后，我还记得发生什么事，可是最近却毫无记忆。我真的怕有一天我杀了人都不知道。怎么会呢？你不要胡思乱想了。如果以后碰到什么事情，你就看开一点咯。如果你觉得生气，你就快点走开。你的咖啡。谢谢。然后准时打针吃药，我相信一定会好的。别为我担心了，有时候我也想一想，其实我这个样子也不坏啊。你又胡说什么？最近不是在上一个绿色巨人电影吗？那个绿色巨人原本是个科学家，后来他吃了一种药，一被激怒就会全身膨胀，变成力大无穷、所向无敌，还把坏人打得叫苦连天。后来还有一个美女爱上了他。那你是说你像个绿色巨人啊？我发起脾气来也不是很怕人吗？也许很快就跟美女爱上了我。哎，哥，这些钱你先拿去。前几天你不是才给我500块吗？500块哪里够？我知道新加坡看专科医生很贵的，更何况你还打针吃药。我现在有教补习，有钱。哥，你刚教补习，怎么这么快拿到钱？拿去啦。老高的钱不是看得很紧了吗？这是我自己的钱。老高怎么会给你那么多钱？哎呀，哥，你不要管那么多啦。总而言之，这次来新加坡看医生，你只要专心养病，其他的不用操心。文杰，原来你在这里呀！家里找你嘞。什么事啊？他说有好介绍哦，要你去什么家长会演讲，教那些父母怎样教孩子咯。演讲？
啊？怎么可以？怎么不可以？你这么厉害，他在快乐鱼等你嘞，快点嘞！那好吧。哎，记得跟他拿演讲费哦，没有500块都不要去呀。啊？龙哥，坐啊。隔壁哦。龙哥，这2天都没看你来拿货，忙咯。你是忙还是在生我的气？我干嘛生你的气？那天我讲你一顿了。我这样小气的咩？你的脚好多了吗？现在才来关心，吃不吃一点？没事啦。哎，对了，你帮我谢谢你的弟弟哎。我的哥说他介绍医生很好啊。嗯。明天有赛马对吗？怎么你想去咩？我怎么去？老高都出院了，你可不可以帮我下注？哎，还是不要哈。像我这种人哈，整天只会混日子、做坏事，我不想害你哈。你要说你没有生气，你没还生我的气，对不对？龙哥，那天我说的话，你是不是全部记在心里面？哎，有些话不是说想忘就可以忘的嘞。对不起啦，龙哥，我那天这么说也是为你好吗？我也被警察抓去，很不值得的。如果到现在你还在生我的气，我也没有办法。原来他是在担心我。没有啦，我没有生气啦。我也知道你是关心我吗？你知道就好了。哎，明天哦，我不会去马场嘞，因为我阿公进了医院，我弟弟又要结婚，家里有很多事忙。你弟弟要结婚啦？啊。哇，你要快马加鞭嘞！你弟比你先结婚。那还不容易，结婚而已嘛。你说的那么容易，结给我看哦。哎，我跟你讲哦，有人要介绍一个女孩子给我认识嘞，人家说她是怡保范文芳，很漂亮的。真的啊？当然是真的啦。哎，我还看过她的照片，她像一个香港明星嘞。哇，像谁？莫文蔚咯。她很漂亮的。当然啦，哎，我还听说她看了我的照片呢，还急着要认识我啊。怎么不相信啊？不是，我不是不相信你，我是在想，她这么漂亮，你赶快把她娶过门哦。那还不容易。那你看老高比我老，比我矮，还不娶了你？哎呀，总之哦，口袋里有钱，这世界女人多的是吗？你们男人就是这个样子的，以为有了钱就拥有一切，包括女人。不是咩？那如果我是千万富翁哦，哇，就算我的样子像猪公啊，都有大把女人围着我啊。用钱换来女人会真心爱你吗？哎，我有钱嘞，她敢不爱啊？他可跟我说爱你，可是实际上他不是爱你吗？他爱的是你的钱。这有什么关系？只要我爽就好咯。你怎么可以这样讲的？有钱丢死人啊！不是咩？那如果老高没有钱，你会嫁给他？你怎么可以这么说的？你好过分啊！我不跟你讲了。哎呦，做什么？真是臭嘴嘞！哎呦，做什么？真是臭嘴嘞！哦，哎呦，这么眼睛大大力的，做嘛？没有啦。没有，我跟你说啊，那是人家老婆，你最好不要打人家的主意哦。神经病啊！如果要打他的主意，会在这里喝咖啡咩？对哦，如果你会打他的主意，就应该偷偷摸摸的去别的地方喝咖啡哦。我这样讲义气，会抢人家的老婆咩？哎呀，讲到这样，你要抢，人家也未必会看上你哦。喂，我很差咩？我问你哈，你有没有去 supermarket 看过一种一大包只卖1块钱的苹果？啊，你想说什么？我想问你，为什么那些苹果卖的这么便宜咯？烂的咯。对咯，你就是烂苹果咯。哇，你这样看死人呐！我不是看死你，我是提醒你，人呐要面对现实。
你以为你是日本进口的福 GF 啊？哎，对了，等一下你见到人，你千万不要嫌东嫌西啊！见谁？哎呀，要死啊！我不跟你说了，那八姑今天下午会带她表侄女来跟你相亲的吗？啊，你不要跟我说你现在不要了哈。那你说到他这么好，那就看看喽。呀，你放心啦，等一下我也陪你过去看一看。你陪我过去看这么，又不是你娶老婆。我帮你看一看，她是不是一个贤妻良母型的吗？有些女人瞧得要命，可是你们男人一看到就被烧到了。可是啊，一娶进门啊，肯定搞到鸡犬不宁的啊！就像当年呢，你老爸啦，你老爸搞上那女人哦。我第一眼看到那个女人呐，就跟你老爸说，那个女人不正经啊，千万不要给她缠上。你老爸就是不听啦。后来不是搞到满身蚂蚁，结果啊，那个女人丢下2个孩子，拿了几10万跑路了喽。哎呦，这些陈年旧事提来干嘛？什么陈年旧事？还有你啊，我没说你呀。当年呢，你看到那刘爱莲呢，你2个眼睛都要蹦出来了。你们这些男人都是这样哎，看到女人胸大屁股翘，魂都飞了。怎么把那枪口对着我？你听姑姑说，选老婆呢，一定要选一个贤淑的，这样才会旺你一辈子的。怎么？这一点你不要不相信哦。有些女人啊，真的是有旺夫命的。那原本倒霉的男人娶到一个对的老婆啊，哼，就一定会鸿运当头，发大财。那姑姑，那如果明天我的马票中了哈，就证明这个女人忘我喽。那我死也要娶她吗？对不对？对。那8868买不买？哎呀，我已经买了2期都没开，我看你那只鬼啊，也灵不到哪里去了。哎呀，人家讲66大顺，要放也要买了6期才放吗？好啦，随便帮我买2大2小啦。2大2小啊？OK， 24块。哈？为什么这么多？不是4块而已吗？你以前的还没还呢。唉，真的是买马票买到穷了。哎呀，我只有20块。那明天的嘞？算了，不要买了，省下4块钱了。那你讲啦，如果开了你不要怼啊。哎呀，好啦好啦，帮我买啦，先帮我出会死吗？先帮我出啊！每次都这样。大嫂，来了没有？来了没有？什么来了没有？当然是嘉龙的未来老婆喽。哇，姑姑，你有没有再夸张一点的？我人都还没看，你就先帮我娶啊？哎呦，你才夸张啊！穿成这个样子也要跟人家相亲啊？好心你去换件衣服，换条长裤啦。是啊，不像样，八姑就要来了啊，还是上去换件衣服啦。妈的，这么我这样很下衰咩？哎，很多人都说我这样穿很硬呢。龙哥啊，相亲呢，再怎么说也得端庄一点嘛。你应该跟佳琪借个领带打打。什么相亲？我先说好啊，如果等一下那个来的哦是甘纳赛，我肯定跑的啊。你呀，人家没有说你戛纳赛就好了，你以为你是周润发呀？哎呀，如果他嫌我甘纳赛，他也可以拍拍屁股走的吗？男女在一起一定要是你喜欢我，我喜欢你的吗？难道要我看着你吐，你看着我吐啊？哎，八姑过马路来了来了来了！哎呦，来了！来！哎，八姑来啦！还怕你们找不到呢，进来进来，不可以拦住我啦！坐坐坐。她就是美丽。哎，怎么样啊 OK 咯。龙哥，他有双美腿的。哇，他腿不错哦，我身材有点瘦啦。哎，不过卖相不派嘞，可以去看看了。喂，干什么？人家都已经来了还不出去？我别摸哎，哎，发哥你来看，姑姑讲哦，还有很多男人追我，你看这样子怎么可能？还不错吗？只是嘴巴大了一点。可以啦。
哇，法德，你的声很低嘞。女人啊，要看得顺眼就可以了嘛。不管你多漂亮，变成你老婆之后，慢慢的就没有感觉的啦。最重要的是人品好，懂吗？龙哥，这是至理名言，要听的。你娶她了？嘉庆，过来。八卦，他就是嘉倩。哎呦，嘉庆都这么大了啦！哎，嘉龙呢？刚刚还在这里呢。是啊，嘉龙，嘉龙啊，嘉龙啊，嘉龙，龙大哥，什么事啊？嘉龙，嘉龙啊，嘉龙啊，嘉龙。哎，文杰，那你去跟我妈的讲哦，就说我已经出去了。到底发生什么事？你照讲就对了啦。哦，对了，八卦，你鸡饭烫的生意好不好啊？很好。自从我儿子娶了老婆之后，都是他们夫妻俩在打理。我这个媳妇啊，很有福气嘞。自从她进门啊，我们家都旺起来了，生意好到啊，有人说啊，来跟我们送什么饭菜呀？哦，你是说 franchise 是不是？哎，是啦是啦。哎呦，那就是说你们做得很成功喽。谢谢你呀，都是因为娶了这个好媳妇啦。对咯对咯，所以啊，选老婆啊，一定要选有福气的吼。对。哎，美丽啊，你今年几岁了18岁。18岁？也不是啦，28啦。哦，原来是28岁，吓了我一跳，原来是我听错了。哎，你们喝水啊？好，谢谢。别客气，你们喝水啊。这个嘉龙难道真的跑掉了吗？我哪里知道啊？美丽，以后讲话不要含含糊糊，年纪大的人都不知道你在讲什么。八姑啊，我讲话大声点，嘴巴会变大的。哦，还是小声点比较好。对了，那个男的为什么还没有来？就是咯。八姑，不会是他吧？不是啦，他是伙计。啊，嘿啊，如果是他，我才不要。为什么？他不错吗？多龙啊，你看他身材这King Kong这样啊，我已经够扁了，给他压上去的话，不是会变得更扁吗？骨头都会断掉。无缘无故按你干什么啊？哦，哎呦，美丽啊，你很肮脏嘞！不要这样大声啊！我现在选老公啊，当然挑剔一点啦。挑剔？你挑人，人挑你呀，美丽，不要嫌这个嫌那个。你再闲下去哦，一转眼你就30岁了。八姑，我现在选老公啊，要对着他一辈子的，还要陪他睡觉。如果长得跟他晒这样啊，我不是很惨？哎呦，美丽啊，你讲话不要这么粗鲁，会吓坏人的嘞。哎呀，我知道啦，等下我们出来我会小心的啦。几点啊？那个男的还没有来。不是咯，我也很多年没有看到阿龙，现在他长得怎么样我都不知道。罗太，龙大哥要我跟你们说，他已经出去了。这个嘉龙真的是气死我！不过我必须坦白跟你们说，他躲在杂物室里。走去走。八姑啊，会不会是他？好像是的。哎呦，你是嘉龙是吗？八姑很多年没有看到你，难怪你认不得了。别怕羞，你们年轻人就是这样，不喜欢到亲戚的家走动，在街上碰到都认不得了。哎，你以前好像没戴眼镜是吗？我是嘉龙。哎，我知道，这是嘉龙啊，坐下坐下，慢慢谈。我跟你介绍，她就是美丽，她就是嘉龙。慢慢谈，慢慢谈。你好。赶快放下一片工作想法，等待你的回视角，温馨的牵挂。别为受点伤而害怕回家，等待你的回视角，温暖的回答。不管生活多忙，世界多大，家让你忘掉疲劳，再出发。回家，把微笑带回家，你就把微笑
把快乐都想家，幸福就变得无限扩大。回家，把热闹带回家，把关怀都想家，让烦恼聚上天。